妈呀！你这一直会断的，我不知道你那台到底什么。来就没事。妈呀！要看我还是不要。要看的大家去自己去看就好了。好，哟西。科一说：“我又是第一。”哦，科长，空忙哇！哦，第一耶。科一说：“假尊席喽，连两天第一。哦”我台本来就不是没有什么人在看的，所以还是很感谢科一哦。连霸，我们的版主已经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。好，这个今天派对有我跟库尼，不过库尼等一下可能打一打勇斗会请落，也不一定哦。这个，我们玩的是对。这个上次的话，我有把这个小小梦叶的本传有把它破台。今天我要来玩他的新章，我没有玩过他的 DLC， 所以 DLC 的部分呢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个之前有买，买到我忘记玩了。这样，正当觉得游戏没得玩的时候，突然出现了救星。每天工作之一就是看台，等于，所以看到直接看台就直接来了。哦，厉害哦，科一长厉害，我劲哦。后来那来胜。开始新游戏，选择章节，一些章节在算了。之前那个小女孩的结局，大家可以去看重播，破台完全攻略大游里面有。小B长，公忙吧？小B长今天嘛就准时哦。其实我自己真的觉得《Little Nightmare》做的真的还不错，虽然他故事实在很短。然后又很鸡巴卖那个 DLC， 还另外收钱，加一加一片要1000多，有没有？但是 OK 啦。Yosh， Yarimas。科长，你应该没有买这一只吼，这些有点偏门了，会喜欢玩的就会买。吼吼，ちょっと暗いね。好。行きます。啊，我这边提，库你现在要直播吗？还是你关掉了？是关掉了。我科一会捏他一下。这款没有买，另一款像战神的也没买。我、哦、没有买是。科一说。好了，你去试好了。不过我有买洛克人合集。哦，你有买洛克人合集？干嘛那么虐？我也有买，对。我马上要来冒险。他们说，哎、欸，这没有打火机啊，没有打火机。之前小女儿还有打火机，这个没有，怎么样做啊？干，我很怕一开始就会卡久，卡很久。开门应该是开不了，可以干。好，马上来我们的小小梦夜第二楼西之深渊、哦，这章节叫深渊。太久没玩，我已经忘记怎么操控了。暗暗，敢那鬼也看会到，够鬼的。好，应该是要出去。好，这个小男生呢，就是之前我们在玩本片的时候啊，一直在帮助女主角的一个男生，所以他因为他玩，就是他同样在这艘船上面的其他另外的故事，应该是。而且，这游戏其实我觉得也蛮恐怖的，妈的，掉下去应该摔死。又是这个长手长脚的怪物。I'm so sorry, I'm so sorry。什么都没有，是要跳下去就对了。哎呦，弹簧床的是呢。这有没有蹲下？有，干！靠背嘞，什么时候有是水质？马上聚聚 ！Holy shit！ 才刚学会按蹲下而已，妈的 fuck！ 刚刚为什么死了？被那个南美古吉卷死了。南美古吉是谁？因为他黑黑的看不见了。
下面就有南美古籍在下面了，很贱的。哟，有开门了，打得开吗？打不开ですか？あの眼球はちょっと怪しい。哟。洛克人滑梯，洛克人合集要等下过十二点就可以玩了，但是应该原则上明天才有直播了，太晚了。这样，我们今天这个跳上去，哎，干，跳不上去啊！有点忘记了。哎嘞哎嘞，过嘎。柯一说：“哎呦呦，为啥要过十二点？”因为我买数位版了，数位版十二点就可以玩了，我记得。哎呦，干，往那边走，太暗了，这都没有打火机，很痛苦哎。被照到就GG了。东西装有东西，没有，跳不回去了，回不去了。哎呦，等一下先算一下他从哪里走。哎呦，那边有个人，看你要躲哪里啊？躲后面吧，是不是？哎呦，看到了，看他逃走了，那小女生是不是？躲这里就对了，应该是。不行，哎呦，哦，快走快走！哎呦，好险，好，哎呀 ，OK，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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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为什么看到一个欧亚的？门不能开。科医长，你不是买数位版了，哦？你买实体片吗？实体片我看已经有人有到货了，说，哟，都开不了了。太暗了啦！感觉很容易就GG了。感觉小女生还有打火机，这个什么都没有，妈的！跷跷板，我们从跷跷板跳吗？太难了，他妈的跳不上去啊！感觉很像是要从另外一边走上去啊。干，这角度实在太难走了，妈的！又那么暗。这样我才看得清楚啊！哼，啊干，走半天真笑。哎，有什么东西在下面走？哎，嗯，哦，一颗球啊，靠呗。哎，今天生日那边？今天的话，哇，父亲节的时候，今天的是，嗯。你没有打打関係ありませんね。日本父亲节不是今天でしょ。父の日は同じですか。そうじゃないかもな。わかんない。八月八号就是谐音八八节。
水柱那个，那一定不是。不是哦。可是我记得你们的 Obonyasumi 要开始了嘛，因为我们日本公司已经开始要放了，8月11号放到不知道几号放，差不多这个时候。好嘞，嘞，跳不上去嘞。OK，跳上去的，然后呢？哎呦！持ちながらどこだ？ここここ。有暗着说呢。Toilet paper，我总觉得等一下应该会有怪出现。等一下，哎呦，哎，熊医生，哎，这是谁啊？妈的！哇干啊，这个可以拖吧？やっぱり OK。女生是谁呀、啊？之前没看过哎。柯一说：“你这游戏活像刚从厕所出生的英灵大冒险。嗯”没错，这游戏超恐怖的哦！你看他现在看起来长得很可爱，但是这很残忍，动不动就会死掉。哎呦，好险！正出生的英灵，你没玩过这次游戏哦，柯一长。看之前重播，我说打得蛮投入的。船舱跳，可以。啊，这男生没有打火机耶，打火机就整个都暗飕飕，很容易卡关的。打没打？好，打不开，下去了。OK， 两不赖。哦，哇哦！看，水里关一定有危险，快上去。说，去得快，快快快！打地洞玩这么闷的干嘛 ？Xy， 这游戏就是要享受那种闷闷的感觉啊，有没有？经常不小心骑脚踏车的时候，蹬到那个蛋蛋的时候，会有一种淡淡的哀伤，有没有？就是这个 feel。看这是 Mercury 啊，感觉好像也会有危险。啊，今日まずいな。まずい。あつい。あつい。嗯。柯一说。应该是这个吧，这个。蛋 XD。你在厕所大不出来，也会有这种闷闷感觉啊？有，都会有，感觉吃不动了。好，就是这个。哇，箱子好重啊！里面有鬼怪出现的，这都可爱。哎，过来！哎，一下 ，back it！ 工厂要煮饭吃了是不是？また水饺にするわ。水饺にするか。呀，哎呀，举单杠。OK。引体向上，走、嗯。哦，手电筒 ，flashlight，nice。看，哎，手电筒是用哪个 ？OK。终于有手电了、啊、哦，那比那个小女生还厉害、啊。油灯现在就有手电筒了。
超帅，感觉暗到跟鬼一样啊，他妈的超暗的。我超暗的，你看这是太夸张的暗了。讯号没了吗？没有，我这有个洞。哎呦，你看，妈的，水蛭又出现了，讨厌的水蛭。对，因为出其不意，要从哪里出现水蛭？我觉得照地板，关二干，哇！想追杀我？哎呦，哇！滑梯，诺克人滑梯，哇！啊，完了！哦哦，二干，你娘的！妈的，这么多只，先滑梯，然后再跳，这样跳的，卡住就没了，快走！哎呦，好险！鬼要走哪里啊？干无位行，错赛，错赛！阿干，你别做啥？肯定是要往哪边跳。好，这边应该会卡很久。妈的！我靠，水蛭在爬太快了吧。啊！看！ヒント出してよもう。火箭比旅。我见我安德斯，安安，我靠，这水蛭我讨厌了。火箭比旅说：“这是在玩 DLC。”DLC 对 DLC。看不到那地方，应该有地方可以走啊，现在超危险的。感觉没有地方可以走啊！哦，水蛭蛇哎，应该是那个铁栅栏，那铁栅栏再不能爬就没了。还是我错过了什么？哎西，OK， 还好可以爬。然后呢，跳到对面。OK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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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 can do it。Shoot them this way。乖。看下面都是水啊，这打不烂哟。只有跳下去的份而已。怪油，应该有什么怪东西跑出来？感觉这边好像可以走，感觉而已。哦，不行，只是一个井。哟西。这关都是水耶，
快快快快快快！哟，那奇怪的娃娃，我靠，这是深水，这边会有水鬼啊！来了来了，干！哪里过来哪里过来？有一条东西，有没有？有水痕？哎哥哎，哎呀哥啊！干你老师！难的呀！捕まれた水の中で被水里的怪物给抓走。可是那么一定要是跟刚刚一样，有特别的方式够吗？是不是？什么道具都没有，它没有有比较快的功能吗？你有より死んでんじゃないか。そうだよ。これ謎がそのままわからなかったらもうクリアできない。か、来た来た来た。あおし。林老师嘞，这个真的有点鸡歪呢。只能冲了。对呀，从哪里来的？哎，快来机来机 ！OK， 干，只有潇洒死一回才能换取过关呢、啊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啊，往上爬，好暗哦，这个。跳到对面吗？感觉不是可以跳过去的东西呢。靠背哦、喔！哎、欸，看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哎呦，一坨！过去应该就被吃掉了吧？哦，干，果然爱胜 ，shit。呵呵，耶！那个大管子，那怎么了？作用。干，你是不是冲起来？嗯哼。干，打下来之后，然后就快点！干，这一招原来是这样，中鬼鸟，中鸟招，快上去 ！OK， 啊不对，卖过来呀的，嗯，哦，过去。OK， 是吧？还是要赶快游啊！要开开关了。我
我告来立波加崩哦，真的没吃饭。Night dance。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。然后应该要有灌，要有电才能开的感觉，没电，所以不要倒 Q， 大概爬上去再说。哦，那边有一个开关，对，应该是跳，然后抓住 ，OK， 呀西，什么情形？哦。灌水啊，所以可以浮上去是不是？我已经在马桶，女生等你了。奇怪，要潜下去是不是？这边吗？哎，这是要冲起来？干看无？本周抓丢下去吗？也没用。啊，我知道，看到有个门，我要靠水。右边那边可以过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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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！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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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淹死了吗 ？OK OK OK OK， 游戏。看，可是在水里很危险嘞，赶快上浮板，才不会被鬼抓交替。哦西，你都。行きましょう。哎，干，按错，快点背起来，好。OK， 好，这边应该又抓交替了，妈的！目标先走到那个圆筒，干，有看到？果然在那边冒泡泡，哎呀妈，到处窜呢！这样我怎么知道往哪边跑？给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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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哈哈哈！见你，你老实嘞！活见比吕说：“看样子今天要直播的半夜四点还在卡关。嗯”不会不会不会，越来越顺了，越来越顺了。柯一说：“他也不会开到半夜四点。”没错，快上来！哎呦喂哦、哎，我的 my god！ 哦，干还会弄刀啊嘞，弄汤啊，说错了，干呀、啊、又在那附近。走远一点啦！
走远一点啦。火箭比旅哦，说干，科一突破盲肠了。啊，干会这样，贱人干。这是一场跑马拉松的赛事，妈的，没有跑过就被抓下水，换教抓交替的时间又来了，太可怕了。行行，紧收紧收 ，OK。哎干！啊，这个不行，这是骗人的的马桶盖。Motherfuck！还有十一分钟可以直播，十一分钟能不能突破盲肠呢？拭目以待。妈那个，看，起码让我把这关过完嘛！他妈的，先爬上去。他妈那个抓交替实在太变态。对啊，我怎么直播到十一点了？要跟他赛跑了，走快一点。上去哎，上去！哎呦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妈的，嘿嘿，还没完呢！嘿，哦，感谢 follow 这个 ABBYAV 的 follow， 嘿，get， 糟糕，下来的不是时候。要在敲桶子了，来了来了，敲桶子了，完了完了。火箭比旅说：“感谢追随，永远不回头。要重走吗？这可不可以 checkpoint？” 哦 ，checkpoint， 从这边开始，太好了。可是我觉得好像要刻意把它引到那个地方来，好像是故意的呢。嗯，啊 ，shit！ 好了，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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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一次，但不行，不行。快走，快走！干，声东击西，就是这么一回事。吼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神奇药水？哦，我觉得应该是解成就用的东西吧。收集小道具。啊，这不能推哦！干他妈在水里面漂的太久了吧这？我看不到路了，有点微妙哦。哎呦，干！快快快！快！快啊！干干干！啊！一路塞！哟西！科一说：“日本摔手法大有名。”日本摔手法大有名。啊干！又走错了。我们修错了。我们修错了，我的心啊！哎呦！啊干！那个马里奥奈，马里奥奈掉下去水里就不行了。干！闪躲的技巧要练得非常好才行，我跟快打完全不一样。闷的，闪不过，什么都没有。要死！那我第一格为什么跳的那么烂呢？对，还有刻意啊看。说 ，PS DNA， 在打钢弹对决耶。XD， 跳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
科一说：“阿夏，OK。”XDD。嗯，哦，这看来是要跳到这个挖沟。搞不懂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喂！救帮豆，救帮豆啊！看，这次的新怪就是水鬼。天空之拳。啊，看到了，应该从爬这里才对。妈的，喏，场景没有仔细看，就会造成GG的场面。好，转就对了。哦呀，好，终于捞上来了。跟我就跟我，喂！哎呀，干没有？没有就GG了，快点！快上去啊！又卡住啦，干奇怪而已。我要坏掉了，死亡组坏掉了，干！Shit！台语的是吧？台语呢你？干！呵呵呵，哇塞，有没有？来 ，OK， 有戏。你看，还有一只手哎，你看。超变态的，妈！不行，我觉得稍微要有点摇晃感的，才比较容易过。啊啊！干我过来呀！我救人哦！好，准备接受残酷的事实了。先，好不容易跳过去，真是低哦。Wake up! One more time. 好，应该是爬到那个沙包上面，然后再往沟沟的地方跳。We underscore KT 说，主角，我记得之前不是人形。赶紧来了。他妈的，这边很残忍哦，没有跳过就是死。哦，哦，这个超高 skill。主角记得不是人形，主角是人形没错，就是穿一个好像雨衣帽的小女生。之前是因为我换特点，所以她从头到尾都是那个麻布袋，怪怪的嘛。详情请看。完全攻略大游民之小小梦夜，那个上面上次玩字已经有，要把它全破，干，干，要怎么退比较好？有加班无？较大来嘞，嘿，对。Lee underscore KT， 看他妈的真的是，对。妈的嘞！我记得之前是麻布袋。都给，弄好你啦。还是其实不用拉那么高啊。可是他没有把它压到底，好像不行了，它会往下掉的。试试看。那个排名超难抓。Go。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先冲一下
对，不行，要推到底，卡不上来。哎、欸、干！哦好，看我走到哪去啊？对。哎干、欸！又跳错了！我天哪，猪头！干这边也会跳错，力气低哦。干！妈的！我发现我被玩了，库尼，我被游戏玩了。柯一说：“看到国建去加好友。”柯一说：“加什么好友？”嗯。OK OK OK。跳。Radomo OK 说：“原来被玩了。”玩得很痛苦了，超彻底的。国建比吕说：“为什么看得到啊？”柯一说：“加麦卡贝那边的好友等于等于。”啊，完了！可不可以直接重来、啊？国建比吕说：“可是我搜寻不到房间。哦”呜、哦、呜。哦，麦卡贝那边的好友是 OK。又居居，妈的！跑步的时间点是不是也有差？干嘛这个？挺醉呢，过来。柯一说：“我看吊嘎大叔无限死比较好笑。”干，是啊，过给你看，可恶！哎呦，决定用快速冲刺。该为什么会咬不到？我不懂 ，I don't know, I don't understand, why？ 不用做那么难，你把上面拉上来，普通随便跳都要让人家能抓得到啊！但我刚抓到是抓到鬼，是不是？妈的！运气这么好、喔，邪特嘞！柯一说：“会搜不到吗？等等搜看看。”哎，对啊，我刚刚一直咬不到啊，奇怪，绝对不是这样。上力的，对对，也真残忍，掉下去就没办法捡了，林老师的，想办法让麻布袋能够晃动啊。为什么不能晃动？不然角度不够大就没办法了。还是不要咬到底这样，然后再冲过去这样，这样。国建比吕说。柯一来，国建比吕，真的、啊，这很奇怪啊！我一按呢，叶子 XD 来啦！一起打叶子，你在打什么东西啊？国建，打什么 game？ 叶子在玩什么？等一下，电话我去接一下哦。
婆见比吕说刚盘。婆见比吕说观众挑战。科一说无法进入。ダメだ。え？どうせ長く。止まってるぞ。科一说要加好友 XD。 我回来都回去了。逆上からの电话的我哥小孩把我哥打电话给我，他的小朋友 要黑西装裤，问我有没有干西装裤。有啊，但是我这么胖，我这么胖，他穿起来能看吗？对啊，小朋友一定说不要，我猜，我说随便了，反正到时候还是穿，他觉得 OK 就 OK。对啊，如果他穿起来刚好，那我就哇靠，那妈的，你也肥啦，我个小孩喂的肥几只啊。叶子队友很厉害，欸，奇怪啊，这不行的，我要跳几遍字，妈的，一直被抓。哦，钢弹哦，哈，这个时候才开始玩钢弹，昨天又玩，没办法连线，玩 ，yes，yes， 今天又在这边小小，哎，欸，看几点了，还有四分钟，我到底能不能过这个地方呢？应该是不行，我没有抓到掉的诀窍。转起来，你刚刚有咬到啊，奇怪。再试再试，刚刚应该可以吧，就近了。哎，那船是会晃会摇啊，因为一直往那边偏了，偏回来。有来来来。哎，他这个到底能不能抓？妈的，根本不可能嘛！就卡在这里了，我的天啊 ，motherfucker！ 请问高人有没有人知道这边怎么过？还是其实就是这样跳而已，是我跳不好，妈的嘞！哎呦 ，Go！ 婆见比吕说：“科一换你了。”我欠你有在看台无？你是在看你的？哦，干干妈
是，这台真的超难看，只有 GIF 档可以看嘛。买啦，买俩高铁啊，够俩丢啊，你老吃。国建比旅说有看啊。不用啦，你认真认真跟叶子玩。说我要加油。反正你是 GG， 反正我是 GG。大游民看到这个啊，腻了腻了这样。ちょっとわかんない、コニー。わかんない。いやいやいや。チャオ、你应该。国建比。我没有问题，我觉得设计上怪怪的。我只打一回合。是吗？嗯。我觉得你还可以再往前面一点跳。航仔。你说跟的更跟的跳是吧 ？Arc。太早跳是吧？一进来 ，Arc。我就觉得这很微妙哎，你看。国建比旅说。对啊。后来就进不去了，这一场换科一。ちょっとわかんないね。林老师嘞。我干！唐仔安安啊。打没打？刚刚撞到哎、欸！那到底能不能抓？它里面看有绳索，应该要能抓，就按住抓的钮就应该要可以抓，就是抓不起来。国建比旅说：“地址服唐仔安。”我擦 ！Lee underscore KT 说：“也许是抓袋子上面的木棍。”抓袋子上面棍，哎、欸，好的提示哦。说进去嗅了一下。国建比旅感觉很像不是说，但是值得一试。科一获胜了。国建比旅说：“可惜没有一起打。”那根本就不能抓嘛！他妈的，是不是要摇晃那个东西给他勾到那个勾勾啊？跳过去完全按那个抓钮，完全没有反应，这个就不太对了。妈的，这个hint ないよ、本当に難しいやな、マジで。絶対捕まれると思うからな、その跳过去以后完全抓不到。还是上去之后，我其实要注意下面的东西，而不是往那边跳呢，因为一直注意力一直被引到那边，怪怪的。科一说，XD。停在中间呢，你就这样没办法停吗？国建比旅说：“打赢有奖摸。”科一说：“哪知道？”科一啊说：“刚好的又没找我啊。”もしかして、看他会咬啊。刚好的位置是不是，都得选。哎、欸，可以了，干好！顾里长被你猜对了，真的是刚好的位置。啊干！但是又很难搞，把我们踏出第一步了。真的，干！GG。GG 大游民，航仔说：“GG， 妈的，ダメだよ喂。”科一说：“見つけたじゃん。”見つけた、見つけた。桑打习惯了，有了，有进步了。科一新天地，新天地。没觉得他们有很强，等于等于。国建比旅一圈半，两圈子。大游民，好，就这样。不要太过头。国建比旅刚好说，他们很弱啦。国建比旅说，方向刚刚应该是只有一个主持，其他都是玩家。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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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ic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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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reat Song Nice Nice。国建比旅说，我对到那一场，叶子队友很 carry。砂锅鱼头是给他吃的，是不是？哎呦，一掰鱼头啊你！啊干！
科一鱼头是说胃下面的鱼刺。刚刚六探说我很烦等于等于。喂，看看。哎呦，扩散了！干，他会吃鱼头哎。那如何斗？先引他吃，去别的地方好。不要来找我，拜托。去吧。火箭比旅说：“我队友用新安州还蛮烂的，跟我差不多时间死。”火箭比旅说：“追不到我的啦。”他说：“你很烦，为什么？”留下。火箭比旅 nice 说：“太黏了吗 ？”XD 科一说：“我一直断他招。”推板 ，OK。科一说 ：“OK， 他想逃我追打。”火箭比旅说：“哎，所以科一不只打一场哦。”中に入れないね。开个灯，看一下。火箭比旅。说六探应该是他们三个主持唯一一个有玩过的吧。高さ違う、高度不一样。科一说打一场而已啊。科一说我只听到六探说这骷髅好烦。火箭比旅说：“可是你刚刚打的主持是另外一个人，不是六探，也不是叶子。”火箭比旅说：“应该是旁观在讲的。靴靴” XD 啊，持ち上げ火箭比旅说。我觉得算是称赞吧。いやいや、あの板使えばいいんじゃないの。あの板は通過通過用でね。跷跷板にならないかな。そうだよ。おお、ネズミ。わかんない。找一下线索。欸，ボールは何ですか？可以丢得上去吗？提示有过少，这游戏超屌啊！投进，投不进，三分球，哼，投，干直接冲起来了。好，我看到，我看到，我刚看到了板子的位置高度不太一样，他妈的贱！我看到，没游戏。ここです。ここです。然后冲刺。啊，干！哎呀！我这要冲刺也很难。え、だから、俺がさっきあの板が。あの板ってこの板か。この板で。おじゃ。そうか、知らんかった。哎呦，干，不想下水啊。
他又不能撤移，只能下水了。又来了，讨厌的家伙又出现了。横に移動しろよ。え、椅子。OK OK。あれ、ここいないの。バケモンと。说。バケモンいないです。不过他们送的应该没有艾尔达送的东西好。哦。Nice。科一说。留下。艾尔达送的那个资料加日本都买不到。网路上有人收。哟，为什么那边一直在跳动啊？有东西咯，椅子可以拉一下吗？看一下，できます。OK。寿司、寿司一本、寿司一本ありました。あかん。火箭比旅说。生口、生口出现了。私讯、麦卡贝、Games、粉丝团。行きましょう。火箭比旅说。P.S. 官方送的奖品，谁知道好不好？OK， 几点了？哦，十一点十分了。哎呀，时间今天还是我要玩一个钟头就好了，先过到这里好了。过多久？じゃあここでお休みします。好，我们今天直播这个小小大星球深渊，不是什么小小大星球，小小梦夜，DLC 的梦夜先到这里哈。DLC 各位的游戏机体序号就好。嗯XD、我是盖上的大叔，可以下班了。嗯，下班。大叔可以下班。明天可以玩洛克人 ，OK？ 洛克人，记得要收看哦。你还没过一个关 A。过一个关，我不知道他过一个关，他根本不会结束，好不好？八八八。不要玩过头，每天打电动，上班时间不能玩太多电动 ，OK？ 要好好休息哦。晚安。好，这个我们今天玩的游戏可能不是那么新了，不过大家可以稍微这个看一下哦。好，感谢我们秦光，还有我们的柯一长跟汤哥长，还有 JoJo Star 长，是吧？还有我们的 K 剑长跟阿瑞，还有头头夫妻长跟 Star GS Two， 跟这个小皮金卡长。阿克辛苦了，波浪不会，大家也辛苦了哈、哦。期待一下明天的游戏哦，今天的话就随便玩了哈、哦。OK， 有其他台的台主在直播，大家赶快看哦。今天我们日本大营就先到这边啊。哦好，感谢我们的库林长，也感谢各位的收看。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小小梦夜深夜直播就到这边。火箭比旅说：“对、yeah. ，明天游戏不期待啊。”Rasmus 不期待，也不用怕受伤害。OK， 我刚好看到开台和关台，又是 GIF 跟死不完。火箭比旅，你看我要看关台立即接中哎，小 B 立即刷宝、哦。火箭比旅说：“死不停。”嗯。这游戏就是要从死得到教训来过关，才可以达到成就感，那个很棒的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哈，大家好好的休息。陪小孩，我们明天实况再见啦！感谢大家收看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我是 Mides， 拜拜。我是 Mides， 拜拜，嘿嘿。